谁能想到这么帅气的男人竟然是六美外公年轻的时候，而且年迈的他竟然还被关在监狱里面。不过今天这个老登竟然越狱了，而且男主在放学回家后打开自己的书包一看，里面竟然装这个满头白发的老头，而他就是六美的外公。外公一出场就是一副老不正经的样子，一边从包里面钻出来，一边跟男主说一些不着边际的话，最后就是一个自我介绍。はじめまして、おじいちゃんです。但是男主直接举起了手枪，老头你是哪位啊？外公只感觉自己有一瞬间仿佛看见了天国的小天使来接自己了。男主一脸抱歉，自己实在是想不到谁家外公的出场方式居然这么独特。经过这么一番折腾，六美重新给外公进行了一次自我介绍，而沙香十分贴心的拿来了一条毛巾。没想到这个老不正经的是真的饿了，竟然调戏男主的小迷妹，直接给他看傻眼了。不过初次见到自己的外孙女婿，怎么可以没有一点表示呢？他直接大方地拿出了一叠钞票，随便花，这是给自己外孙女婿的见面礼。不过这次他来还有一个目的，那就是带着外孙女婿去见见世面。不过下一秒，无数的绳索就将外公牢牢锁住。外公没想到自己的大外孙竟然在这，自己可是已经做好了攻略啊，就是因为他去国外出任务自己才来的。但是外公太小看警方的信息网了，在收到紧急请求以后，他马上就跑回国了。脱獄囚、夜桜番を連れ戻せと。脱獄？哎呀，誤解される言い方やめろ。男主都惊呆了，自己的新外公竟然是罪犯。好在这老登不是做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情，只是为了收集集团的情报才潜伏在监狱里。不过大舅哥他们不放心的可不是这个，因为外公就是个超级花花公子，只要有美女在场，他的嘴巴就跟开了机关枪一样，只要跟特务有关的事情全部都会说出来。美女的雷就是敲开他嘴巴的钥匙，所以现在政府已经禁止他随意外出了。大舅哥让外公乖乖束手就擒，自己可不想让自己长辈受伤。但是身为夜莺家的老前辈，他怎么会这么容易被抓呢？还没等众人回过神，外公就跟个鬼一样穿过所有绳索出现在大舅哥面前。这要是普通人姨妈巾都得被吓出来，男主更是不可置信。而且随着他按动手表，一阵烟雾闪过后，他跟男主全都消失在了原地。好在大舅哥已经在男主身上安装了追踪器。而这时歌利亚叼着一张照片交给了六美，这张照片的内容让六美意识到了外公越狱的原因。随后大舅哥利用追踪器的对讲机告诉男主，外公身上拥有脱关节术以及软骨骼术，所以无论任何地方都能潜入和逃跑。这还不是这个老登最可怕的地方，关键他这几十年来所收集的信息是每个组织都窥忌的东西，所以男主现在的任务就是要时刻监视外公的一举一动，绝对不能让他把消息给透露出去。所以可以说在没有危险的时候，外公就是最大的危险，在必要情况下可以对外公使用暴力手段，反正只要打不死那就随便来，这就是大孝子。不过男主现在倒不担心那些组织，因为此时他正在跟着外公见世面。这老登搂着一群妹妹开心的半死，拼命的跟女人在示爱，而且电话刚刚挂断，这个老登就开始了。为了吸引妹妹的注意，直接把关于国家领导的机密全都说了出来。男主的心肝脾肺肾都快吓出来了，扑上去想堵住外公的嘴，没想到这老头跟泥鳅一样瞬间就挣脱了。不过有句话叫做青出于蓝胜于蓝，男主早就已经做好了准备，拿出了七恶发明超级粘液史莱姆，本以为这样就可以顺利抓住外公，可惜男主还是太年轻，这老登年轻的时候绝对是秒男，竟然瞬间就把衣服给脱光了。不过不得不说，这个身材真的是绝绝子，他还挑衅男主要陪他玩玩，可惜最后男主累得半死，外公还一点疲惫的感觉都没有。闹了半天，男主也不打算用武力了，他想知道为什么偏偏要选今天越狱。但一说到这个，刚刚还一脸不正经的外公突然露出了一副忧郁的表情。今日じゃなきゃ。まだ若い君にはわからないね。加上这时候调酒师又拿来了一瓶酒，看见这瓶酒，外公立刻就想起了自己的妻子，还一副怀念的样子，让男主陪自己一起喝一杯。但是达咩达咩，未成年人不许饮酒，屏幕前的各位也一样哦。外公决定男主这样可不行，那自己要抱曾孙的话得等到什么时候去。这句话听得男主一口盐汽水就喷了出来，看他这样子，外公准备把曾经自己跟妻子的风流过往全部告诉男主。虽然男主满脸的拒绝，但是外公还是跟没听见一样。那时候的外公在没遇到妻子之间无依无靠，对任何人都不能敞开心扉，而照亮他人生的那个女人就是六美的外婆，那是个格外优雅又美丽的女人。说到她，外公就满脸怀念，在那吞云吐雾，他以过来人的身份教导男主要好好珍惜眼前的爱，绝对不能有遗憾。男主见外公这么认真，以为外婆已经不在人间了，于是亲手给他倒了一杯酒，并保证绝对会好好照顾六美，这就是男人之间的诺言。这也让外公对他格外满意，当即准备带他去其他店里转转。没想到下一秒，一个优雅的老妇人就拿出一副手铐将两人锁在一起。もっといい店連れてってやるぞ。いらっしゃいませ。而这就是六美的外婆，
刚刚还一副花心大萝卜的外公，看见妻子的那一刻，眼睛里面全都是小星星，男主都惊呆了，这老登欺骗我感情。他马上拿出了妻子最喜欢的酒，还拿出戒指要他陪自己约会。不过外婆可不会跟他胡闹，直接压着他上了警车。看着车辆远去，男主才知道，原来是因为结婚纪念日的缘故，外公才越狱的。而六梅也是因为歌利亚给他的照片才想起来的。而他此时看着男主的眼神也是满眼爱意，因为刚刚他就在酒吧的角落里听着男主跟外公诉说对自己的爱意，在这霓虹灯下，两人的爱情绚烂而又美丽。车上的老夫妻也是一样，就算回到监狱的路上，手也是牢牢牵在一起。本以为事情都已经解决了，谁知道第二天这老头又越狱了，还带了越狱的伴手礼。不过等他回到家里，竟然只有沙香在家里，因为今天是每月一次的全家购物。此时的男主他们还不知道外公又回来了，分配了各自的任务以后，准备去购买自己要买的东西。大舅哥率先站了起来，二任可不会这么轻易放他走，想走可以，你先把钱付了。但是大舅哥跟人精一样，就在这时六美登场了。ダメ？チェックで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全场的消息由我夜莺公子买单。随后大家约定两个小时后集合。男主看着人来人往的人流，想起了多年前自己跟家人也是这样子逛街的。不过他没有把自己的想法告诉六美，问起了今天的购物清单，只不过这个清单有点奇怪啊。銃弾手榴弾。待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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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随后他们来到一个扭蛋机面前，男主还以为六美有这么可爱的兴趣，谁知道下一秒扭蛋机里面竟然跑出来一大堆的炸弹。而且随后他们来到奶茶店买奶茶的时候，也是直接把男主的大姨妈都惊出来了。鉄旅ミルクティー100キロお願いします。鉄旅ってなんだむつみ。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お支払いは現金カード血液眼球がございます。通じた。つか支払い方法怖。这哪里是商场，根本就是军火商城了。没想到这个小小的购物中心竟然什么东西都有，是专门给地下组织的人员服务的。而另一边的寺院和新三正在武器店里面大肆扫货，而二任姐就比较简单了，只是在进行日常按摩。只不过这个按摩的金刚老奶奶是什么鬼啊？为什么你们能够这么简单的谈论这个月杀了多少人啊？没想到这个老奶奶也是个狠人。至于七恶和贤武就很简单了，只不过是来药店买一些普普通通的化学用品。大舅哥的话就很神秘了，在进入图书馆以后，悄咪咪进入了一个密室，拿到自己想买的书籍以后，脸上露出了反派专属笑容。随后男主也来到服装店里面买了自己需要的防弹衬衫，就在等待六美的时候，却遇到了一个迷路的小孩。等来到六美面前，他的第一反应就是隠し子。なわけあるか。得知女孩跟父亲走散以后，六美温柔地询问她爸爸去了哪里，却得知她父亲被奇怪的人带走了，还说去下面谈谈。原来在这个商场的楼下有一个专门贩卖不法商品的黑市，他们一到黑市就注意到了一个正在被质问的中年男人，这就是女孩的父亲。原来是因为他有了女儿以后就不想跟黑市的人合作，才遭到了绑架。就在他差点被攻击的时候，男主及时出手救下了他。但是男主不知道，原来这个黑市里最大的羔羊竟然是自己，所有人都为了悬赏金冲了上去，男主差点吓得祖宗十八代都看见了。5000万の出血大サービスと行こうか。好在这时大舅哥天神空降，男主他们本来还很感动，可是看见他手上的书顿时不好了。それを俺に試したいから。助けたのね。不过这群人实在不知道几斤几两，还想以人数优势来碾压，但是下一秒，夜莺家的成员就全出现了。家人侠闪亮登场，不过因为这群人的破坏，整个大厦就这样被瞬间摧毁了。而这群罪魁祸首则迎着夕阳走在了回家的路上，杀害六美母亲以及男主家人的罪魁祸首终于将要浮出水面。自从上一次被黑玫瑰提醒以后，男主就经常做噩梦，梦里面他总是会不断重复当年的车祸，这也变成了男主的一个心结。而寺院也在帮助他调查这件事，没想到还真的有所收获。寺院在调查小篮球的时候发现，这里面装着的竟然是夜莺家的婚宴名单，而且还是上一代家主的婚宴。宾客里面所出现的人物全都是一些普通人，对于夜莺家来说，这种婚宴本来就是很普通的工作。但是让人意外的是，男主的父母竟然也在宾客名单上面。虽然更多的情报还不知道，但是单凭这份名单就能推断出，在他们还是小蝌蚪的时候，夜莺家和男主家就已经有了交集，只不过具体的关系就不得而知了。男主虽然很惊讶，但是表现却很平静，因为当初黑玫瑰跟自己说这件事的时候，他就已经做好了一切心理准备，就算夜莺家就是杀害父母的凶手，那他都能够平静接受了。更何况比他更受打击的还有一个，一旁的六美都已经灵魂出窍了，大姨妈都快吓出来了。应该離婚しましょう。落ち着けむつみ。私も太陽に合わせる顔がないよ。きっとうちに関わったせいで太陽の家族が。待て待て、そうと決まったわけじゃないだろ。この情報だけじゃ何があったのかわからないし、何かあったとしてもそれは昔の話だ。好家伙，你们是真不把寺院当人了，在旁边吃狗粮就已经吃饱了。
欺负单身狗不配有爱是不是？虽然男主并不会因此去猜测夜莺家，但是他还是很想知道父母到底发生了什么，是因为什么事情才遭到迫害的。他希望大家可以帮助自己找到背后的真相。看着男主这副便秘的表情，寺院也是无语了，你这个小老弟这么客气，是完全不把我们当自己人了。他直接一个一指禅让男主吃了个瘪。只不过现在的问题是要从哪里入手，毕竟像这种上一代的资料情报都应该已经销毁了才对，但是现在就连小篮球都能出现，那就表示这件事很有可能跟地下社会有关系。听到这个猜测，男主夫妇瞬间正襟危坐，而寺院也想到了一个好地方，那就是去专门收集故去之人情报的组织故人图书馆，寻找相关的线索。但是不得不说，这种地方藏匿的真的很随意，竟然连入口都是井盖模样的，他们是真不怕井盖被偷啊。上面还清清楚楚写着故人图书馆几个人，而这个地方是特务协会赞助的私人组织，情报的可信度极高。男主拿着寺院交给自己的通行证，很快就来到了这里。无一例外，这里面密密麻麻全都是资料，甚至还有一群特务，只不过危险同样无处不在。一个西装男就是因为笑了两声，看管图书馆的馆长眼镜妹就拿出了自己十几年没剪的手指甲，直接插进了他的脑海。やばいとこ来ちゃった。这时候寺院才利用耳机提醒男主，在这里但凡发出了一点声音，那么就会受到不同程度的教训，打个喷嚏都会见地狱的那种程度。最麻烦的是他还是营级的特务，不是男主现在能对付的，就连他的巡逻也是悄无声息的，所以男主现在必须要保证一切都静悄悄的。但是很快他就发现这娘们根本就不讲道理啊，还是个颜控啊。顔がうるさいですわ。めいちゃん、それは理不尽では。就在男主寻找资料的时候，一群可怜的特务已经被处决了，眼镜妹就跟死神来了一样在四处寻找猎物。而男主在寻找了半天后，终于在这里发现了自己父亲的资料，上面清清楚楚记载着父母和弟弟死去的事情。可是他突然发现这个资料上竟然还有一个放置小篮球的底座，他将小篮球放上去后，发现上面的资料竟然全部改变了，原来这个东西还拥有钥匙的作用。上面的资料指向了一个神秘的组织蒲公英，看着这几个字男主瞬间瞪大了眼睛，这就代表的确不是意外。可是没想到还没等男主回过神，这个资料竟然突然自爆了，声音瞬间就回荡在整个图书馆。这下 BBQ 了，也没说资料还会自动爆炸的呀。寺院连忙指挥男主逃跑，刚刚的音量已经被判定为立即死亡的级别了。本以为将电源给关闭就能够趁着这段时间抓紧逃出去，但是男主明显小瞧了眼镜妹，就算没有光明他也能肆意的活动。这下好了，不仅招惹的是一个实力比自己高的大佬，还是个纯粹的病娇。见男主竟然还不行动，寺院都快急死了，他肯定是赢不了的。而六美也是特别着急，但是这时他突然想到了什么，让男主马上把耳机给丢掉。虽然不知道六美要干什么，但是就算要死了，老婆的话也是得听的。就在耳机掏出来那一刻，男主这才反应过来，原来是因为对声音太敏感，所以打败他的最好方式也是声音。等男主带着情报回去以后，就受到了大舅哥的爱之拷问，他全身被帮助，大腿上还放着一大堆七恶制作的合金，果然虐待才是大舅哥的天赋。本来男主还有点无奈，但是注意力很快就被转移了，因为大舅哥似乎知道关于蒲公英的事情，而且蒲公英所杀害的人似乎不止男主的父母。タンポポについては夜桜のあらゆる情報も駆使したが、結局組織の尻尾はつかめていない。分かっているのはタンポポがむつみを狙う組織であり、その中でも非常に強大なこと。大舅哥一边说一边往男主身上加铁块，将那些人的憎恨都施加在了男主身上。紧接着他告诉男主，在他们家车祸发生的前后一个月时间里，有15名医疗人员因意外事故死亡，这些人全都是男主父亲的同事，而且跟这些人都有关系的就只有一个人，那就是皮下医院院长皮下真。虽然眼前这个白毛不一定是真凶，但是绝对知道内幕，先是杀了六美母亲，又是害了男主的家人，现在竟然想把魔爪伸向自己最爱的妹妹，这是绝对不能饶恕的。所以他将一个艰巨的任务交给了男主，那就是潜入皮下医院，在贤武的便装下，男主跟六美装成了一对年迈的亲爱夫妻。在等待医生的时候，六美发现男主的身体似乎很难受的样子，何止是难受，原来在出发之前大舅哥竟然为了折磨男主，贴心的在他身上加了几块合金，还美名其曰是要让男主伪装的更像。就在他跟六美吐槽的时候，护士终于叫到了男主的名字，怀着忐忑的心情，男主终于见到了皮下真。在经过检查以后，男主发现皮下真并没有想象那么邪恶，反而是一个很认真亲切的年轻人，这让男主不得不怀疑这个超级直率的医生难道真的是幕后真凶吗？而六美可没想那么多，如今这可是照顾男主的最佳时机，他早就想试试这种老年爱情生活了，
只要他们两个都不被通缉和暗杀，说不定真的能够过上这种日子。虽然这话讲的不吉利，但是的确在理。可是男主一想到那一天，就希望是自己先一步离开。毕竟如果没有六美在自己身边，恐怕自己都不知道应该怎么活下去了。就这样一直等到了晚上，皮下真从自己的院长室离开后，男主也抓住时机偷偷溜到了他的办公室。虽然说眼前这个电脑看似平平无奇，但是乍一看问题也很多，毕竟有很多的空白文件存在。不仅如此，每个文件还需要密码和指纹认证。好在男主东西都已经准备妥当了，再利用寺院准备好的破译程序，关于蒲公英的计划书就这样出现在了男主面前。而计划书上所记载的东西竟然全都是关于夜莺家的。经过蒲公英的调查，发现夜莺家当家的血液中含有的蛋白质会增强细胞的分裂速度与分裂极限，这也是为什么夜莺家一族全都是怪物的主要原因。如果夜莺家的这种蛋白质提取出来给其他人使用，就可以当做一种超级强力的兴奋剂。可惜并没有制作这种蛋白质的合成方法，所以想要让它作为生化武器并且大量生产，就需要蛋白质的生产工厂。つまり夜桜の罪の心臓。就在男主震惊的时候，皮下真突然出现在他身后，拿起手术刀发动了袭击，直接划破了男主的面具。当看清男主的脸，他也是有些吃惊，毕竟他还以为当初的那场车祸已经带走男主的生命了。不过就算男主还活着也不重要了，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闯进来。他手起刀落，可没想到却被男主腹部的合金给挡住了。男主趁机将他踹开，然后发射了电流子弹，可没想到电流竟然被皮下真徒手挡了下来。随着他按动手里的开光，一阵光芒闪过了男主的眼睛。等他再次睁开眼，皮下真跟电脑都已经消失无踪。可好在男主现在知道了他们的计划，也已经在最后关头取走了数据。既然他们要对六美下手，那么他绝对要找出蒲公英。男主怎么也没想到，自己想要调查蒲公英的信息，最后竟然要从发票收据这种东西下手。这么务实的恐怖组织属实是百年难得一见，难不成他们做生意还会报税甚至报销不成？本以为这些东西不会派上用场，可他却发现了一个名为绅士的狮子的酒店，这个名字乃是蒲公英的音译，难不成这真的跟他们有关不成？男主有点纠结，不知道该不该去这个地方调查一下。殊不知他深夜奋笔疾书的样子都被六美给看见了，但是他并没有去惊扰男主，而是自己默默关门离开了。殊不知此时的皮下真正如他所猜测的一样，在酒店的总统套房里面俯瞰着东京夜晚的美景，并且正在跟神秘人打着电话，而对方似乎就是六美梦里从大火中救下他的那个白发老人。两人不知道在密谋着什么，皮下真口中念念有词，说着只要时机成熟一定要好好尝试下那个东西。还没等他继续往下说，敲门声突然响起，一个光看长相就强得可怕的大背头出现在了门外。另一边，男主好不容易做完攻略，一觉睡醒却发现自己竟然漂泊在茫茫大海上。いい天気だから太平洋沖に出てみた。説明になってない。兄弟同士、男同士、親睦を深めようと思ってな。不对劲，这绝对不是大舅哥，难不成被夺舍了？不过既来之则安之，男主还是试着钓了点鱼。不过让他感觉诡异的是，大舅哥竟然在旁边给自己加油鼓掌，甚至还贴心的拿出一堆工具问自己想要用哪个，这态度太反常了，难不成今天他就要害死自己了吗？何？この人めっちゃ怖い。この人が俺と仲良くするわけがない。絶対何か裏がある。他已经能够想到关于自己的一百种死法了，可是他刚觉得自己有点想多了，大舅哥的脸就凑过来了。没想到自己想的画面全都被他猜到了。大舅哥让他不用胡思乱想，这不过是给他特训前的鉴别礼。什么鉴别礼？什么特训？男主就跟实验室的小白鼠一样，还不知道自己要面对什么。下一秒恐怖的事情就发生了，他感觉到有鱼上钩，往上一拉，一个穿着潜水服的男人就浮出了水面。男主还没回过神，他就开始疯狂地进攻，好不容易制服了对方，他刚想问问对方是谁，大舅哥就让他不要慌，这都是小场面。这原来是以偷渡为场景的特务训练，大舅哥和二任姐小时候经常进行这种特训，本以为这些人都是夜莺家请来的演员，可是男主终究是太年轻了，夜莺家怎么会作假？这些全都是大舅哥用海报骗来的真罪犯。随着越来越多的人跑了出来，大舅哥就站在旁边坐山观虎斗。原来因为家里那些哥哥姐姐们全都是在小学的时候就已经通过了营级执照考试，所以为了让男主尽快成长，他特地举办了这次特训。这种特训的难度只不过是一颗星，对于同级的特务来说不过是洒洒水，但是大舅哥对于男主还是没啥自信的。まあ、常人のお前じゃいきなりは無理だろうな。確かに、俺は凡人だけど、夜桜に鍛えられてますから。作弊啊，怎么连外挂都开上了？大舅哥是真不做人了，在这鱼雷的攻击下，整艘渔船都变成了废铁。男主好不容易从水里浮出来，还顺便救了一个敌人。他想知道这个鱼雷到底是从哪里来的，
还在寻找源头，突然发现鱼雷的碎片上竟然有画着关于蒲公英的标记。大舅哥告诉他，传闻这片海域是苹果园的偷渡航线，还设置有无人机器来对闯入者发动攻击。不过看这情况，传闻变成了事实。餌でターゲットを釣る、スパイの基本だ。他告诉男主，如果真的要跟蒲公英开战的话，就要做好准备，因为蒲公英是全球性的恐怖组织。如果按照特务机构所发布的任务来看，就连荆棘特务能承接的五星级任务都无法与之比较。凭男主现在同级小卡拉米的等级来看的话，去了就是送死。但是男主可不管这些，他不知道什么难度有多大，但是现在他们盯上了六美，那么自己就要为了保护六美而战。大舅哥也是难得跟男主意见一致，他直接放出绳索将男主捆了起来，然后丢向了天际。没想到再次掉入海底的男主竟然迎面撞上了飞来的鱼雷。俺はその程度無傷だが、他の連中は確実にコッパみじんだな。没想到大舅哥竟然用别人的命来激发男主的潜力。为了不让无辜的人牺牲，他拼了命往前方爬去，并且找到了关于鱼雷的结构。眼看鱼雷已经近在咫尺，那些偷渡者全部拼了命的往后游，只有大舅哥跟看戏一样看着这边。防水膜没有延展性，所以一扭就会破掉。同吗？在鱼雷即将撞上戴舅哥的最后一刻，男主终于成功停下了他。与此同时，另一边的无人潜艇里，因为检测到刚刚的鱼雷没有爆炸，所以正准备发射新的攻击。可没想到，大舅哥竟然带着那艘潜艇卷土重来，直接朝着潜艇冲去。随后一招神罗天征，巨大的潜艇直接化作了碎片。男主感觉自己命没了半条，而大舅哥对于他这次的表现十分满意，这还是第一次听到他夸奖自己。男主还有点不好意思，见他这么完成的这么出色，大舅哥便把佛山调查出来的情报告诉了他。ホテル、ダンディライオンのスイートルーム。得知这个消息后，男主马上就装成服务员混入了这里。大舅哥还特地把信三给他叫去了，不过这个社恐就连出门都躲在垃圾桶里面，着实给路人看傻了。而大舅哥提醒男主，既然蒲公英敢堂而皇之住在这种高档酒店，就代表根本不怕任何人的袭击，所以就男主现在这个实力，进去百分百就是死。他想到这点还嘿嘿嘿的笑了起来，想想妹夫要嘎了就有点小开心呢。挂断电话以后，男主刚想乘坐电梯前往顶楼，没想到这电梯竟然还需要人脸识别。检测到男主不是这里的客人后，一个沙包大的拳头就直接飞了出去。男主无语了，这该死的资本主义社会，该死的贫富阶级，他现在真想一拳干爆这个世界。既然电梯坐不了，那就从外面爬上去。男主拿着特制手套一步一步朝目标前进，好不容易到了第40层，玻璃突然碎掉了。また寿命が縮むほど高い買い物しよったな。男主感觉天都要塌了，怎么会这么难？没想到自己都还没有遇到皮下针，就已经快要嘎在半路了。就在他郁闷的时候，突然发现泳池旁边，一个贵妇人让服务员将自己的宠物狗送到总统套房去。一个不成熟的想法又在男主脑海里萌生。此时的大背头也得知，在酒店里面出现了一个奇奇怪怪的服务员，但是他并不知道就是男主，还以为只是警察派来的特务。皮下针听见后，拿出了一个神秘的黑色袋子，里面放着他最新研究出的药剂，让大背头拿去随便用。就在这个时候，一条大狗突然冲了出来。動くな。もう逃がさないぞ。かわした。何この珍獣。朝の太陽。命は大事にしろって言っただろう。俺も忙しいからさ。ぜひ感想を聞かせてくれ。面对这个怪物一般的男人，男主只能眼睁睁看着皮下针逃走。而大背头不想在他身上浪费时间，于是拿出了黑色的小布袋，随着皮下针彻底逃远。大背头将袋子里面的东西倒了出来，并且跟男主解释，你也知道夜莺家的血具有特别的力量吧？为了得到那个力量，蒲公英进行过许多研究，然后做出来的就是这个夜莺，是还原了夜莺家血液的兴奋剂哦。这夜莺含有夜莺家的源泉防燃井氨酸的成分，反应率因人而异。凡人だとこの程度ね。还没等男主发动攻击，大背头就徒手握住了他的武器。此时的他堪比魔鬼筋肉人，全身上下充斥着让人恐怖的力量。
仅仅一拳就直接把男主打在墙上，扣都扣不下来。而离开的皮下真此时将男主找上门的消息告诉了那个白发老人，而后者此刻就在酒店的楼下。另一边，大背头竟然徒手拔掉了扎在胸口的武器，伤口更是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这就是夜鹰加血液的能力。都说反派死于话多，大背头掐住男主的脖子，正准备将他干掉，地面突然发生了震动。这个男主怎么也没想到，眼前的敌人只不过拥有 10% 的夜鹰加 DNA， 竟然就能够硬抗热武器的攻击。面对新三突如其来的一发子弹，大背头虽然被打飞出去，重重砸在墙上，可是当灰尘散去以后，依旧是一副毫发无伤的样子。新三这下算是明白了，这不就是七恶的再生构造吗？只不过他离七恶那种级别还差得远呢。紧接着，新三的背后出现了大量的武器，在火力压制下，大背头又被打进了墙壁里。趁着对手还没有回过神，新三马上来到男主面前，直接提起他就丢了出去。男主差点尿都要吓出来了，好在新三提前给他安装了降落伞。他之所以要把男主丢出去，是担心会有其他敌人出现，所以让男主先走。可还不等他话说完，大背头就一个闪现出现在他面前，直接一拳干在了新三的脸上。这一拳30年的功力让新三都有点吃力，不过这种级别的攻击还是能够勉强抵挡的。可谁知道大背头竟然还有后手，他在牙齿中隐藏了一枚开关，只要这个开关启动，那么整个酒店大楼就会瞬间爆炸，到时候所有的客人都会跟他们一起上天。如果想要那些客人安全的话，新三就不能有任何反抗的举动。果然，闻言新三马上放弃了抵抗，变成了大背头的沙包，随着他的拳头一下又一下的落在新三的脸上，整个大楼都因此而剧烈摇晃。此时大背头的手上已经满是鲜血，虽然新三的身体素质强得吓人，可这对于大背头来说只是小事情，毕竟不能够出手的新三终究只是个人体沙包罢了。殊不知新三只是在等待时机，因为地上的男主在得知这件事以后，直接装成了恐怖分子入侵了酒店，在酒店大厅开始疯狂进攻。男主之所以这么做，都是因为新三曾经跟他说过，只要是救人，那么什么手段都不过分，有时候紧急情况下还可以用上一点非人的手段，只不过他这个样子真不像是装的。さて、一流のサービスで天国へ連れてってあげましょう。所有客人都给吓傻了，只不过男主手上的武器都是摆设罢了，根本不会造成真正的伤害，加上他还在地面安放了气垫，就算是有人不小心跳下去也能够平安无事。见所有客人都在一溜烟的逃跑，男主觉得目的达到了，就换回了原来的装扮。殊不知那些乘客之中有一个白发的老人正在人群中逆流而上，大背头也从手下那得到消息，得知酒店的乘客全都顺利逃脱，这下子新三终于不用留手了，他一拳直接打退了大背头数十米。虽然如此，可是对方的防御力依旧强悍，单凭肉体上的进攻根本不足以对大背头造成什么伤害。见状新三也不装了，直接从背后掏出一个火箭筒，这可是夜鹰家的超级大杀器。夜鹰是电击枪，这个武器的构造十分复杂，而且后坐力极强，在整个夜鹰家只有它能够使用。见枪口的能量开始逐渐凝聚，大背头却是一点也不慌，因为这一枪看着威力很大，可是现在的新三满是破绽，自己只要够快就能够躲过攻击然后重创对方。可就在这时，他脚下的地面突然开始坍塌，大背头致命的弱点就是太自信，完全忘记了男主的存在。他可不是在打新三一个人，而是跟两个人战斗。男主在疏散了客人之后，就马上入侵了爆炸系统和监控系统，开始辅助新三的行动，来尝一尝兄弟之间的羁绊吧。见自己的结局已定，大背头的脸上反而露出了一抹释怀的笑容。这一枪下去，刚刚还特别硬的大背头就这样直挺挺倒了下去。直升机上的皮下针对这个结果毫不意外，毕竟他给大背头的药剂只不过是试验品，冒牌货肯定是打不过夜鹰家的正派选手的。可惜新三不知道，此时他手中真正的王牌已经在酒店里了。结束了战斗的新三刚刚缓了口气，正准备去找男主，另一边的男主也准备去跟他会合，但是因为疲惫的缘故，脚下一软就倒了下去，却正好被一个白发老人给接住。此时的男主还不知道对方是谁，而且还有点疑惑这个时候竟然还有人在酒店，可对方看着并没有恶意，还很快就离开了，所以他并没有多想。此时的新三也找到了男主，但是两人话还没有说两句，意外发生了。太陽、それは、新三人都傻了，怎么会一下子身上出现这么多的伤口？他马上将男主给送回了家。经过七恶的治疗，男主的情况终于稳定了下来。他身上的伤势让人看着相当吃惊，从内脏开始，全身上下有十几处被射穿，多亏了新三当时紧急处理，否则根本撑不到回来。看见男主昏迷在床上，六美的心里面担心极了，只有大舅哥这个二愣子居然还拿着笔在他脸上作画，这下子谁都忍不住了。痛いな、双葉、ちょっと和ませようとしただけだろ。然后让七恶把他给丢了出去，除了家属以外的人都不能进来谢谢。
随后二人带着其余几人离开了房间，将这里留给了六美和男主。虽然说大家看起来和平时没什么区别，但是别墅中总是有一种很沉重的感觉。此时的二人见到自己大哥话也不讲一句，看了他一眼就扭头走掉。就在大舅哥品尝下午茶的时候，新三走了进来，他想跟大舅哥聊聊。看着新三那握紧的拳头，他本想安慰对方不要内疚，可新三找他根本不是为了这件事，是因为男主受伤的过程太诡异了。当时他刚刚看见男主还好好的，可就在两秒半以后，身上就开始喷血。要知道作为武器大师，任何消音器和狙击枪的声音都逃不过他的耳朵，可偏偏自己什么声音都没听到，就连杀气都没感觉到，所以可以判断出男主是在自己抵达前受到了进攻。可是按照人体结构来看，虽说身体会对攻击有时间差，但是一般来说不可能会拖那么久。在新三的记忆中，只有一个人能做到这一点，两人的心里面其实都已经有了答案，只不过都没有说出来。就在这时，夜莺家的闹钟突然发出了黄莺的叫声，声音持续不断，这还是六美第一次听到这个声音。此时二任几人进来跟他解释，这是夜莺家独有的入侵警报，不同的叫声代表入侵者的数目，乌鸦是10人以上，而公鸡则是100人以上，至于黄莺的话则是恐怖的1000人以上。此时的夜莺家外面，一群肌肉男手持武器，虎视眈眈地盯着面前的美食，空中更是有几架直升机在盘旋，他们全都是已经注射了药剂的超级战士，其中一个光头更是急不可耐，想要快点冲进去大开杀戒。见他居然这么不听话，带头的黑衣男直接一把握住了他的头，多亏皮下真阻止，才让光头捡回一条命。而这些人之所以全部都聚集在这里，就是为了将夜莺家一网打尽。原来一切都在皮下真的计划中，从吸引男主出现到新三他们跟大背头战斗，都是皮下真故意而为之。如今男主身负重伤，夜莺家的兄弟姐妹们全体都集合在别墅里面，变得难以脱身，这下子就能把除了六美以外的所有人都给解决掉。随着皮下真的一声令下，数以千计的壮汉冲了进去。而夜莺家的保全系统更是被黑客给攻破了，虽说对方的人数众多，但是他们忘记了在这个家族里面还有一个堪称外挂的存在，护卫犬歌利亚。伴随着他体型变大，一头堪比哥斯拉的怪物出现在了所有人面前。在歌利亚的进攻下，大量的杀手瞬间就被解决。随着尘埃散去，二人带着兄弟姐妹们闪亮登场。随着二人的一声令下，六人开始冲进了战场中。行くよ。这些小卡拉米根本不是几人的对手，仅仅两秒半的时间，一个又一个的敌人就接连倒下，但是他们还是小瞧了这些杀手。拥有了夜莺家血液的这些人都无比的顽强，就算是二任的超级龙卷风都没办法把他们打晕，要是普通人被风吹一下就得昏睡一天。七恶跟四院那边也出现了情况，但是这反而激起了二任的斗志，身后的黑衣人也开始指挥众人分批进攻，由第一部队去应对二任几人，剩余的第二和第三部队则想办法冲进屋子里。可惜第二跟第三部队所面临的对手是七兄妹中最恐怖的大舅哥，他甚至没有主动出手，无数人就被挂在了他的钢绳之上。而歌利亚则在后面辅助，一瞬间一群杀手就被打得人仰马翻，站在后面的黑衣男却还是一脸淡定，不过他身上的衣服却瞬间爆裂开来，右手直接发生了变异，随后一拳直接朝着歌利亚砸去。为了不伤害到歌利亚，大舅哥在关键时刻解除了钢绳，这也让黑衣男顺利潜入了别墅里面。只不过对此大舅哥依旧不慌，因为在他看来，你就算进去了也得嘎在我手里面。可这时他突然发现黑衣男的通讯器上面竟然安装了扩音器，就在他们还不知道即将发生什么的时候，远处的白发老人启动了夜莺家的终极防御冬眠。冬ごもり起動。瞬间无数铜墙铁壁从地底升起，更是直接将别墅也笼罩了进去，这已经不是大舅哥他们能够攻破的防御了，必须要用夜莺当家拥有的戒指才能解除。为了解除这个防御，大舅哥把蒲公英的部队交给了二人他们，至于自己则要去进行最重要的任务。俺は全闘士の指輪を奴から取り返す。这是男主遇到最危险的一次战斗，甚至就连六美都拿出了武器对准心脏，万一男主失败就要跟他一起殉情。因为整个夜莺家被强行启动了冬眠模式，加上供电系统也被蒲公英彻底切断了，导致男主陷入了生死危机之中。不仅如此，此时信号也被中断，六美根本无法联系到自己的兄弟姐妹。更糟糕的是，男主的脉搏已经越来越虚弱，
如果再不采取措施的话，就只剩下死这个结果。与此同时，大舅哥在将战场交给二人他们后，独自来到了一旁的树林之中，而上次将男主重伤的白发老人正在这里等候着大舅哥的上门。他手中的那枚金色戒指就是第九代夜鹰当家的鹰之戒，能够让人享有跟当家相同的权利，但是眼前这个男人明显没有这个资格，因为他的真实身份就是大舅哥他们的父亲。另一边，六美见情况到了最危险的时候，于是做出了一个让人意想不到的决定。他在抽屉里面找到了抽血泵，在开始抽血之前，回忆倒退到了他母亲还没有去世之前，那时候的母亲曾经告诉过六美，私たちの体に流れる血にはね、特別な力が宿ってるの。特別な力？这个能量可以让坏人变得更强大，在世界上胡作非为。相反，给好人使用的话，就能够造福这个世界。只不过这个能量带来的副作用也是巨大的，它会给承受者带来巨大的痛苦，所以必须要抱着必死的决心，在万不得已的时候再使用。思考了两秒半过后，六美抽出了自己的血液，将其输送到了男主的体内，并且握住他的手默默祈祷，希望男主快好起来。可是事与愿违，男主此时的状态却变得更加糟糕了，体温变得越来越低，脉搏也越来越虚弱，好像死神正在朝他挥手。六美帝心里面满是疼惜，这么久以来都是男主在照顾自己，可他还没有为了爱人做些什么，难道如今就要看着他离自己远去吗？愧疚和无力的泪水从眼眶流下。可就在这时，黑衣男已经推开了医务室的大门，下一秒他的身体从天而降，准备直接抓走六美完成任务，但是一个突如其来的攻击却挡住了他的进攻。苏醒的男主直接将六美护在了怀里，手持武器对准了黑衣男，而他的眼眸中出现了一个粉红的樱花标记，随着手中武器启动，一发电击射向了黑衣男。可面对这个进攻，黑衣男只是抬手就将子弹扫开，紧接着一跃而起。不过此时的男主已经不是先前的他，仅仅只是一脚，他就将黑衣男给踹飞出去，重重砸在了后面的墙上。此时男主对自己的状态也是十分诧异，因为他能够感觉到自己的身体来到了一种全新的境界，身体轻盈的宛若棉花，对手的进攻在他眼里更像是放慢了三倍速一样。如今的他根本不需要砍就能够躲过对方的进攻，然后一拳将他打飞出去，这就是夜鹰家血脉的力量。可是还没等男主反应过来，他的大脑就出现了剧烈的疼痛。黑衣男也看出来了，这是因为夜鹰家的血脉才造成的副作用，他让男主全身的细胞觉醒，可是这压倒性的力量却破坏了大脑的处理系统。如果男主无法承受这个力量，那么结界就只有死。在男主咬牙准备继续发动攻击的时候，六美将他抱在了怀里，不断安抚男主的内心。男主本想让他先逃走，自己留下来战斗，可作为夫妻，六美绝对不会抛下自己的丈夫。他拿出一把武器对准了自己。死ぬ時は一緒だよ。如果男主输掉了，那么自己也绝对不会苟活，让夜鹰家的心脏流落到他人的手中。他安抚着男主，让他放松心态，将注意力集中在自己内心，感受细胞的跳动和传递，去接受这份力量，自己会陪在他身边。私がそばにいること。面对所有的困难，在六美的鼓励下，男主睁开了双眼，他已然接受了这份强大的力量。而这时黑衣男也已经来到了他们的身后，为了不伤害到六美，他一把将其抓起来丢到后面，这粗鲁的动作彻底惹怒了男主。你竟然敢动我的媳妇，我要让你知道死字怎么写。看着男主那沉默不语的样子，黑衣男的手臂开始蓄力，变得更加粗壮。下一秒，お前が見える。再生できない。バケモノ。随着黑衣男倒地不起，男主和六美的危机彻底解除。另一边，大舅哥还在跟自己的老父亲讨要戒指，父子见面却没有那种感动的画面，反而下一秒就要刀剑相向的样子。对于自己大儿子的态度，父亲显得习以为常，他很欣慰每个孩子都成长得这么厉害，而且男主的觉醒也已经被他感应到了。大舅哥不想听他说这些废话，虽然说自己不惊讶父亲还活着，可他不理解一点，那就是为什么父亲要利用蒲公英，不惜一切要让太阳变强。原来这一切都在父亲的计划之中，而大舅哥如今也已经看穿了一切。虽然夜鹰家的血脉是猛药，可是这对于普通人来说也是夺命的毒药，如果不是男主陷入了生命危险，六美不可能采取这种非必要的手段，而这也是这场战斗会发动的原因。别人看来是蒲公英要夺走六美，其实都是父亲的计划。他先是袭击男主，给他造成了致命伤，可要知道以他的实力当场就解决男主根本就不是问题，所以这么做都是为了分散他们兄弟的计划。之所以蒲公英的部队倾巢而出，就是要让大舅哥等人没有时间待在别墅里，然后特地关闭屋内的电源，这样就能让医务室的那些设备失去作用，让男主陷入生死危机之中。这样一来，六美为了自己的爱人
就不得不采取非常手段，将夜莺家的血脉跟太阳合二为一。为什么要对男主做到这个份上？这是大舅哥不理解的地方。只不过父亲的理由很简单。可愛い娘を守りきれるような強い夫であってほしい。素朴な親心だ。而大舅哥的这个态度倒是让他有点诧异，似乎很满意男主这个妹夫。それはない。あわよくば死んでくれればよかった。そうか。说完这些，父亲就准备转身离开，丝毫没有把大儿子的话放在眼里。大舅哥也是受不了，手中的钢绳开始在空中飞舞。自己明明就叫他把戒指交出来，现在却无视自己的话。一直以来，他都不愿意按照家人的意愿去做事。既然如此，那么自己也没必要留手了。あの二人に近づくの、なぎあらず。在已经结束了战斗的别墅里，男主还没从战斗中回过神，六美就扑了上去。见自己老婆这么慌张的样子，男主直接把她搂进了怀里。就在两人浓情蜜意的时候，寺院的声音从电话里传了出来。他利用夜莺家的紧急通讯频道把通讯系统给修复了。在得知男主跟六美都没事后，所有的兄弟姐妹都开始干活了。如今终于可以大展拳脚了。二人一招龙卷风摧毁停车场，寺院利用电脑分析出了夜莺家的陷阱位置，并且制造了一条完美的路线，将吸引敌人的任务交给了贤武。贤武一个化身转身，直接变装成了六美，然后在院子里四处狂奔，吸引了所有敌人的注意力，然后跑到了七恶所在的位置。这群打手还不知道自己已经被他们两个包围了，还以为胜利就在眼里。只见七恶将药剂插进手臂里，下一秒他直接挥舞着麒麟臂，在地上砸出了一个百米大坑。然后新三开始干活，使出了夜莺家垃圾袋，把整整一千人全部都关了进来。最后就到了收尾阶段了，二任的高光时刻。これやると肩こりがひどいんだ。二度と来るんじゃないよ。小小一千人就这样被轻轻松松全部消灭了。不过树林中的战斗还没结束，在大舅哥的那一招下，方圆十里都变成了废墟。可惜他的攻击并没有对父亲造成伤害，因为这些招数可都是他教的。不过大舅哥深知这一点，所以也没打算给父亲造成什么伤害。只见钢绳缠绕住父亲的手臂，紧接着戒指就飞到了他的手中，而父亲的身影也消失在了原地。这下子危机终于解除了，大家都开心的要命，新三更是抱着男主痛哭。可没想到男主突然开始发狂了起来。回来的大舅哥看见这一幕丝毫不慌，还想让大家一起回家喝杯茶，因为他知道男主这个样子是因为细胞觉醒身体还没有完全习惯的原因，细胞过于活跃导致身体无法控制，这个状态在他们小时候也经常发生了。虽然说男主现在是六亲不认的样子，不过他终究是选错了对象。大舅哥很快就用钢绳将他给捆了起来，然后将寺院的耳机戴在他头上，只要听到熟悉的人声音，说不定就可以让男主的反应神经减缓下来，让他恢复正常。于是他做出了一个违背祖宗的决定，那就是让六美唱首歌。此话一出，二任等人全都吓傻了。别看六美长得这么可爱，可纯粹就是个歌唱杀手啊。随着他一嗓子下去，男主直接从失控中醒了过来。不过他刚刚似乎感觉自己差点就见到天国的一家子了。现在男主每天早上睡醒都有种骨头散架的感觉，感觉下一秒自己就要没了。不过一想到自己之前的壮举，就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但是就算是疲惫，该上学还是得去的，只不过因为最近发生的事情太多了，所以六美今天并不能去上学，得留在家里保证安全。为了打发这个时间，他还特地让七恶将家里的特别食谱拿给自己。而看着男主一定要去学校，为了好好照顾他，六美让七恶陪他一起去学校。不过要一起去倒是可以，只不过男主担心七恶这个样子会在学校里面造成恐慌。这时候六美才反应过来，都结婚这么久了，男主还没见过七恶的真样子呢。在他疑惑的目光中，且拿起一管药剂打在了自己身上，紧接着那庞大的身躯瞬间开始缩小。どちら様？头上的水桶拿下来以后，那清秀可爱的样子差点闪瞎了男主的眼睛。上学的路上，男主看着这可可爱的弟弟，感觉有一种不真实的感觉。超级大汉秒变可爱正太，你难不成是超级大 BT 不成？七恶给他解释，自己的能力是免疫，可以适应任何的毒药，以及强化肉体的特殊体质，可是很难控制，所以平时会特地让身体处于变异的状态，来稳定生活，很少会变成这个样子。只有在上学的时候，会注入恢复正常的消肿药。不过话虽然这么说，可是走着走着，他身上就出现了肿胀，这压根就没有恢复正常好吧？七恶倒是一点也不慌，等到了学校以后，两人刚准备分别，
七恶的同学就看见了他，没想到他在学校里面竟然意外受欢迎，同学们不仅等着他来上课，还贴心给他准备了笔记。见状男主也是放心的离开了。殊不知此时家里面正弥漫着一股不安的硝烟，四院跟贤武在经过厨房的时候发现里面弥漫出了一股很可怕的气味，六美正在制作的食物跟毒药也没什么两样了。好不容易到了午休时间，男主跟好基友们刚准备去吃饭，突然接到了七恶的电话，他的声音不知道为什么十分虚弱，而且还让自己马上去一趟生物教室。闻言男主马上赶了过去，发现七恶竟然奄奄一息的躺在地上，背后更是长出了超级巨大的脓包，没想到因为没来得及吃药的原因，导致七恶身上的细胞没控制住，所以变成了这个样子。他让男主来就是为了帮自己打药的，只要将地上的那些药剂注入自己体内就好了。在药剂注射进去以后，七恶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恢复了正常。男主好不容易松了一口气，刚想问问到底发生了什么，一个肩膀上盘旋着宠物蛇的少女就走了进来，她完全就没有看见男主，见七恶躺在地上，以为他是生病了，主动凑了过去。焦点も合ってるし、震えもなし。北里さん。動かないの。検温中。可是因为这亲密的举动，七恶的体温直接呈直线上线，额头都开始冒烟了。少女一点都没有意识到问题所在，还让七恶好好休息，生物教室这些动物就交给自己负责好了。然后在男主那一脸懵逼和震惊的目光中，他直接转身离开。男主都傻眼了，自己的存在感有这么低吗？为什么都看不见自己？七恶解释，女孩名叫北英，是他的同班同学，也是这个生物社的社长，只不过也不是什么正常人，对于人类以及哺乳类不感兴趣，只不过就在吃药的时候，七恶竟然还是控制不住发生了异常，手中的药也洒落在了地上。好在七恶有一招专门应对的办法，那就是默念自己的 DNA 核酸序列，每个生物都是由 ACGT 这四种基因组成的，所以每次只要念这个，七恶就会觉得自己跟大家一样是普通的人类。不过这样子说话终究只是安慰自己，他已经能够感觉到撑不了多久了，于是拿出了一个小盒子，里面这个药剂是稳定化疫苗，只要打了这个疫苗，他的身体就再也不会变得不稳定，只不过副作用就是再也不能变回这个正常的模样，也不能再上学了。但是他已经很满足了，毕竟拥有这个情况，家里的哥哥姐姐们还能答应自己这个任性的条件，他已经很开心。看着七恶那强颜欢笑的样子，加上今天那么多的朋友，男主再也忍不住了。どうしたの太陽兄ちゃん。ごめんだ。俺はみんなにいっぱい助けられてるのに、お前の抱えるしんどさに全然気づいていなかった。为了让好弟弟拥有快乐的校园生活，他决定要亲手守护七恶的安全。于是在上课的时候，七恶只要突然发生异常，一枚子弹就会迅速注入他的体内，在所有人没发现之前让他恢复正常，而这正是男主的辅助。不仅如此，在上体育课打棒球的时候，男主也会偷偷藏在草丛里面帮助七恶。可惜不出意外的话，意外就要发生了。午休的时候，北英来到生物社里面给宠物喂食，宠物蛇却看见了角落里面掉落的药丸，还以为是哪里来的零食，一口就吞了进去。这下 BBQ 了，吃下去还没两秒半，它就变得跟怪物一样。与此同时，夜莺家里面因为上次的战斗，整个别墅都得重新装修一遍，就连领他们也跑来这里监工了。得知那群人还没有放过六美，领这个热爱六美的第一大姐大当即就表示要帮二人调查那群人的动向。与此同时，在学校天台上面，七恶正在享受男主的美滋滋针灸，这可是男主特地从沙乡那边学来了。有了男主的照顾，这让七恶有一种特别安心的感觉，顿时觉得自己还能继续多上一段时间学。可就在这时，一只蜥蜴和眼镜蛇却突然出现在这里，这两家伙本来应该是生物社的东西，恰好一声尖叫传来，两人马不停蹄跑下去一看，发现生物社里面的动物都跑出来了，而北英就倒在地上，幸好经过检查只是晕倒了过去。不过地上的一块鳞片引起了七恶的注意，这很明显就是宠物蛇的鳞片，这样子跟他的症状一模一样。答案出来了，绝对是宠物蛇不小心吞掉了自己的药丸，变成这样，罪魁祸首都是自己。这时候北英刚好醒了过来，见自己的小宝贝不见了，他的脸上满是慌张，当即就要去寻找自己的宠物蛇，就算七恶在后面阻止也无济于事。而男主为了给他们争取时间，主动留下来照看这些动物。在离开之前，七恶还是贴心的告诉男主，大部分的动物都是有毒的。ここは俺に任せろ。もうめっちゃ噛まれてる。随后七恶跟着北英来到了学校的地下室，这里是宠物蛇害怕的时候就会躲藏的地方。只见北英拿出两条老鼠干，一边呼喊一边吸引宠物蛇出来。不过这个地方阴暗潮湿的环境让七恶的细胞有种蠢蠢欲动感觉，这就代表宠物蛇也有恶化的可能性。如果不是七恶及时扑倒北英，他就要被一口吞下去了。这时候的宠物蛇已经彻底失去了理智，朝着两人发起了进攻。关键时刻北英更是不小心摔倒在地，眼看情况失控，七恶知道自己再也不能隐藏自己的秘密了，于是主动朝着宠物蛇走去。北里さん、今までありがとう。花尾くん。
薬の副作用は僕の変異細胞で中和できる。すぐ楽になるよ。这一幕让北音目瞪口呆，好在宠物蛇终于恢复了正常。还没等北音好好感谢七恶，他就消失在了原地。救走他的人当然是男主，只不过跟七恶此时一样的狼狈的还有男主，他脸上也全是动物们搞出来的伤势。看着他这狼狈的样子，七恶也是忍不住哈哈大笑，但是身上的变异却越来越严重，让他终于无法忍耐，拿出稳定药剂准备注入体内。此时的他已经无法再控制自己，本来只是想要轻轻推开男主，却让他狠狠撞在了栏杆上。他知道自己并没有资格过普通的校园生活。在最后的告别中，药剂朝着他的身体插去。おしまいだ。大丈夫だぞ、ナナオ。但没想到男主的手却先他一步，放在了药剂下面。他安慰着七恶，相信自己的弟弟肯定可以办到。在男主的安抚下，七恶身上的异常逐渐消散了下去。不过就在他给男主把针拔掉的时候，北音却突然出现在旁边。サラマンダー、こんなところにいたの。いつからここに？着いたぞ。ここなら誰も来ないから。最初。他径直朝着七恶走去，两人顿时感觉天塌了，也不知道该怎么解释。可是北音的脑回路也真是神奇，觉得七恶刚刚所发生的一切是生物学中的变态过程，随即他的目标就变成了男主。就在男主不知道怎么解释自己的秘密时，北音再次出人意料，觉得男主是想要加入生物社的新成员，这个理解能力也是没谁了。他不顾男主的挣扎，就要带他去签署入团协议书，并在离开的时候好好感谢了七恶。在经历了如此复杂并且刺激的一天，七恶也是瘫在地上开怀大笑。好不容易回到家里，他们两个却发现二任姐弟几个全都病恹恹地躺在沙发上，没想到六美所做的美食竟然有能够让人晕厥的副作用。又到了七恶出手制作解药的时候了。事情就是这样，看来这个家里少了七恶是真的不行。自从上次男主恢复了正常以后，就在新三的辅助下开始了针对性训练，只不过对于这份强大的力量，男主还不够熟练，从头到尾都被新三压着打。那画面太美我都不敢看，没有单身二十年都练不出来这么快的手速。根本不等男主反应过来，他手上的武器就飞出去了。哎呀，这就是夜鹰血脉的力量。不过现在男主的身体还没习惯夜鹰的力量，所以不能长时间的觉醒。当然血脉之力只是夜鹰加力量的一部分，大舅哥也是站着说话不腰疼，他觉得比起血脉之力更重要的是自己想要保护某些东西的决心。为了什么而发挥这份力量才是夜鹰血脉强大的本质。当然训练也是很重要的，新三特地为了男主列了一份清单，不多不少就一张罢了，只要把清单上面的内容都完成，就算度过第一阶段的训练了。男主都傻了，这么多你确定不是在要我的命？大舅哥见男主这么折磨也算是心满意足了。现在该去完成协会准备的任务，因为地点是在国外，所以现在指导的任务全部都交给新三了。这时候六美兴高采烈地跑了出来。睦子兵，看见可爱的妹妹，大舅哥心花怒放，张开双手迎接自己的小宝贝，可六美却直接掠过了他，然后兴奋地拉住男主。原来刚刚他在逛街的时候运气格外的好，竟然抽到了无限地狱温泉两天一夜的住宿权。那里是地下社会专用的度假胜地，完全采用邀请制，所以能够获得一张他们的住宿权简直就是千载难逢。因为大家就只有明天一天有空，所以就准备一起去。可怜的大舅哥偏偏是在这个时候要去国外出差，整个人都郁闷起来了。不过任务哪里又妹妹重要，只要能跟六美一起出去，任务什么的都可以抛弃，二任才不会允许他这么任性。见大家都这么欺负自己，大舅哥躺在地上撒泼打滚，可是二任才不会惯着他。可是对于大舅哥而言有不得不去的理由，要知道那里可是温泉啊，绝对会有人窥忌六美那绝世的容颜，所以他必须要去保护自己的老妹，这是自己的使命。最后还是六美出马，一句欧尼酱直接让大舅哥满血复活。お兄ちゃん、お仕事頑張ってね。お兄ちゃん頑張る。拿着公文包就冲了出去，不过刚走没多远就跑了回来，贴脸开大，警告男主绝对不能跟六美混浴，否则到时候会死得多惨，自己可不保证。在大家都收拾完以后，一行人开着大巴车就出发了。只不过这条路怎么看都不像是前往温泉的路啊，这崎岖的山路直接把七恶给震吐了。体内で構成した有機カプセル薬が，而且吐出来还全都是胶囊，这根本就是海龟在产卵吧。而且最恐怖的是，新三开着开着发现前面竟然是断崖，车子直接一飞冲天开进了湖里面。多亏这辆车是夜鹰家的超级汽车，拥有变身的功能，直接化身成了超级潜水艇。因为地狱温泉是地下社会放松的地方，所以地点也十分与众不同，藏在湖水里面。好不容易抵达了会馆，男主放眼望去发现这里全都是凶神恶煞的大佬，好在这里有规定不能杀人。只不过男主实在看不出这里有多安全，连五岁小孩都拿着真刀在那边玩，
这时一个胡子哥看着男主他们，一脸的震惊，眼神中更是带着深深的憎恨。新三突然想起来，这是大舅哥摧毁的邪恶组织的人。二人更是礼貌的跟他们打起了招呼，只不过对方就没有那么淡定了，一副蓄势待发的样子。伴随着一颗纽扣飞到半空中，一场战斗似乎即将爆发，男主第一时间就冲了上去。就在胡子哥拔出枪的一瞬间，一个少女突然出现，挡在了两批人的中间。他警告胡子哥可不要忘记这里的规矩。看见少女，胡子哥刚刚的嚣张气焰荡然无存，一脸的忌惮，最后只能灰溜溜的离开。而这个少女就是地狱温泉的老板娘，跟二人他们是老熟人了。随后他带着几人来到了各自的房间，新三和贤武推开门就立刻冲了进去，坐在了靠窗的椅子上。原来在夜莺家有个传统，那就是每次度假的时候都得抢夺窗边的椅子。别看他们两人抢先坐了上去，但是这场战斗七恶可是绝对不会输的，只要露出招牌卖萌眼神，新三就只能乖乖将位置让出来，毕竟谁能抵挡弟弟那可爱的眼神呢？这一幕也让男主想起了以前跟家人旅游的时候，自己的弟弟也很喜欢窗边的位置。这句话一出，三兄弟顿时泣不成声，直接把位置让给了他。紧接着就是贤武的专属时间了，那就是观看这里的付费色色频道。虽然这里还有未成年，可对于贤武来说，这可是男人的时间。而隔壁房间的寺院也在观看色色频道，真不愧是姐弟，简直就是一模一样。至于六美的注意力全在窗外的风景上面，二人看得出来，其实这次来这里是六美想要将某个秘密告诉男主，因为有的事情只有在家外面才能说出来。ありがとう、双葉お姉ちゃん。此时不知情的男主还在跟兄弟几个比赛谁能耐热，要知道这里的桑拿可是被称为地狱桑拿，温度高达200度，四人全都是红温了，贤武差点就变成干尸了，最后还是七恶获得了胜利，因为他中途作弊，开启了自己的夜鹰形态，耐热度直接拉满。除了新三还有余力，男主跟贤武都是已经命没了半条。接下来就是家庭放松时间，男主见识到了寺院高超的夹娃娃技术，至于二任还是热衷于按摩。新三到了这里还没有忘记射击训练，到了吃饭的时间，美味的炸鸡配上一份美美的寿喜烧，简直就是绝配。七恶直接干了几十碗米饭，但是吃饭的时候意外又发生了，他们又在这里撞见了胡子哥，因为喝了点酒，胡子哥就觉得自己又醒了，来跟男主他们兴师问罪。二任嘲讽胡子哥就是个小肚鸡肠的男人，事情过去了那么久，居然还耿耿于怀，这句话彻底激怒了胡子哥，要不是兄弟们拉着他，肯定要上去跟二任干一干。可就在拉拽的时候，他手上的啤酒却不小心倒在了二任的身上，胡子哥还不知道事情到底有多严重，还摆出了胜利者的模样，丝毫没有注意到六美他们都快吓傻掉了。下一秒胡子哥就受到了非人的折磨。気をつけろ、酔った姉ちゃんは手加減を知らない。因为二任的酒量无敌差劲，只要喝了一口就会大笑还发酒疯，下手更是没轻没重，一时间整个餐厅都变得一团乱。为了保护六美的安全，男主抱着自己老婆率先撤离了战场，好不容易回到了房间，他感觉自己来度假一趟比出任务还累。这时外面的声音吸引了男主的注意，没想到这些房间的院子里还有露天温泉存在，既然如此，现在肯定要回去好好泡个澡休息一下。可六美却叫住了他，提出了一个让人害羞的邀请。お風呂一緒に入ろっか。男主都惊呆了，既然是老婆的邀请，那肯定要答应了。可他不知道的是，大舅哥已经提前完成了任务，闪现来到了地狱温泉。好在他没有第一时间去找六美，而是去了餐厅。此时的男主一点也没有享受的感觉，正在努力压制体内的洪荒之力，明明不是桑拿，却有种马上要红温的感觉。还是六美放得开，毕竟都是夫妻了，以后还得生宝宝，泡个澡这种小事问题不大的。趁着久违的二人时间，六美终于可以说出自己心里的秘密了，她突然站了起来。胸前的那道伤疤吸引了男主的注意，这就是他要跟男主说的事情。在六岁的时候，他被蒲公英抓住，差点就被取出了心脏。夜莺家当家的心脏，也就是染井氨酸的结晶体，浓度是血液的好几倍，可以一次性制造出数万个适应者。男主之所以能够适应这个血液不是偶然，因为那个时候他是最虚弱的时候，只有在那个情况下才能适应夜莺之血的强大，也就是说这一切都是被算计好的，算计的那个人也就是他的父亲。这还是男主第一次听到六美说起父亲，因为他一直以为六美父亲已经去世了，其实六美一开始也是这么认为的。但是就在上次的战斗中，大舅哥在树林里见到了父亲，而他之所以要将兄弟姐妹还有蒲公英卷进来，都是为了让男主获得夜莺之血的力量。可是原因六美也无从而知，因为他对父亲的记忆也只停留在多年以前的那场大火中，父亲对自己说要去拯救母亲，让自己跟大舅哥一起离开。他也很想知道父亲为什么要对男主做这种事，为什么这么多年不来找自己，一切的一切都让他的心里面很迷茫，不知道该如何是好。男主明白六美有多纠结，但是他还是劝媳妇去找老爹，毕竟这些答案只有去问了才会知道，就算再次相见不会那么的快乐，可是一定能够知道些什么秘密。再说了，自己还没有以女婿的身份见过岳父，这可不行。气氛都到这了，本来应该亲上一口，可新三却从空中飞了出来，砸在了温泉里。紧接着大舅哥就宛如死神降临一般，要宣判男主的死刑。好在最后一秒，
二人挡在了男主前面。既然来都来了，又不能在这里战斗，那么他们就只能换一种对决的形式了，那就是夜鹰家特色的超级枕头大战，而选手则是大舅哥和他所有的敌人。小球们，不要这么无知的吃力啊！天亮了，这场聚集了所有旅客的超级枕头大战以大舅哥的战败顺利落幕，对于蒲公英的行动正式开始了。雏菊为了帮助夜鹰家复仇，派出了苍翠和王牙，至于领则在基地顾全大局。蒲公英的某处试验基地里面，所有特工都蓄势待发，然而这些小卡拉米怎么可能拦得住两个王牌特务。苍翠两人顺利来到了一处大门，进入以后发现里面空无一人，什么东西都没有。不过他们入侵的消息很快就传到了皮下的身边，他却十分冷静，因为早就料到了会有人闯入这里，所以已经提前在仓库里面安装了炸弹。随着爆炸声响起，整个试验基地都化作了废墟。他则淡定地走出房间，望着远处升起的黑烟。好在王牙和苍翠在爆炸的时候及时跳下了悬崖，躲过了一劫。两人都没想到对方竟然事先设置了炸弹。他们所知的蒲公英情报早就已经是很久之前的了。皮下则来到树林里，找到了一个拿着蒲公英的白发少女，准备开始下一场行动，迎接一个必将到来的男人。さあ、行こうか。此时的夜鹰家中六美正在淡定地泡茶，想起童年时的那场大火，父亲抱着自己说了一句抱歉，就让他心里面有点难过。好在歌利亚在身边陪伴着他，将歌利亚抱起来后，沙香有气无力地走了进来。他为了去调查蒲公英的情报，特地出去了一趟，可惜累得半死，却什么情报都没有得到。就连寺院都为了收集情报熬了整整一个星期，但是调查也不是完全没有结果。他们发现蒲公英每隔一段时间都会运输每样特殊的东西，大家一致认为这个东西就是蒲公英研发的夜鹰药剂，而且数量相当庞大。虽然有很多假情报，所以不知道他们的目的地是哪里，可是大家已经掌握到了几条运输路线。对于沙香的努力，六美很感动，为了给他奖励，特别让他躺在自己大腿上休息。这时六美突然想起，都已经这么晚了，可是男主还没有回来。殊不知此时的男主已经擅自去执行某个跟踪任务了。一辆正在行驶的列车中，皮下跟六美父亲正坐在餐厅里。对于皮下高举的酒杯，父亲没有丝毫的理会，反而自顾自拿出了某样东西，重重的放在桌子上。顿时一股味道弥漫了整个车厢，就连皮下都有点受不了。虽然自己尽力不去干涉别人的价值观，但是在车厢里面吃烧麦属实有点不大雅。私は私のやりたいようにやるまでだ。然而父亲才不在乎别人的意见，你有意见你就憋着。这时皮下身边的铃铛突然响了一下，那个男人来了。男主已经伪装成服务员来到了列车里面，不过会伪装的人可不止他一个。一眨眼的功夫，父亲和皮下也变成了车厢里的一个路人。男主端着餐点来到客人面前，经过的时候丝毫没有注意到身边的两人，甚至为了更好的融入服务员的这个身份，他简直使出了浑身解数，车厢都擦得干干净净，甚至还开始帮助其他客人。老人迷路还送他回房间，别人要开窗户都亲自帮忙。不过偶尔也有超雄小孩爬到列车顶部，给男主累得半死，可他却没有发现一个跟蒲公英有关的人。他坐在车顶都开始怀疑人生了，难道是自己上错车了不成？距离上次温泉之旅过去了这么久，虽然这段时间里面查阅了不少关于父亲的资料，但是因为都被认定为死亡，完全找不到任何有用的情报，可这么点小困难怎么难得住他？就在男主为自己加油的时候，身上的手枪却飞了出去，这可是新三哥给自己特别调整过的最新武器啊，出师不利。男主感觉心更累了，回到列车里面，却看见一个白发少女竟然上半身扑在窗户外面，一副要掉下去的样子。男主还以为人家要自杀，吓傻了快，没想到对方探出头，竟然是为了帮他拿掉落的手枪。因为太着急了，所以一拳头干脆了玻璃。男主傻乎乎的还不知道什么情况，而少女介绍自己名叫白井，住在13号车厢。身后突然来了个客人，大声嚷嚷要找男主。男主在道谢后准备过去，然而没有注意到白井的耳朵上挂着一个太阳的吊坠。優しいところがそっくりね。女客人抱怨着窗户没办法打开，要是烟让自己得了肺癌怎么办？这句话让男主的脑袋猛地炸开，无论怎么打扫，依旧到处都是的灰尘，还有先前老人看不清楚的视线。他赶紧冲出了房间，要知道这辆车虽然是蒸汽列车，可分明就是个改良车，根本没有烟才对。他拿出了检测毒气的机器，发现空气中果然弥漫着毒气。他跑到车厢以后，立刻打碎了所有的玻璃。乱れ桜。乘客全都落荒而逃，只有皮下跟父亲还坐在原地。见男主发现了自己，皮下和父亲也不装了，原来先前那些毒气就是用来伪装的，吸入毒气以后就无法正确辨别他人的面孔。看着面前的父亲，男主想起了大舅哥的提示，这个先前就已经见过的老人
原来就是自己的岳父。第一次见面，没什么好送你的，就送你一把枪吧。はじめまして、お父さん。睦美の夫です。此时的夜莺家中，二任刚刚从外面回来，明明费了好大的功夫，可又是白费劲。这时四院和六美突然一脸沉重地找到他。原来四院在利用 GPS 定位了男主的位置后，发现了皮下跟父亲的身影，也就是说男主已经落入了对方的圈套。他们试着联络过男主，可是根本联络不上。四院已经将消息通知给了其他人。这时二任接到了他人的电话，原来是领发来的消息，但是他现在没空去说其他的事情，因为他们现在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那就是去救回男主。此时白井也出现在了车厢里面，正准备对父亲发动进攻的男主被他用头发紧紧缠绕住，无法动弹。原来白井的真实姓名叫做白蛇，是十分珍贵的夜莺百分百的适应者，可以说万中无一，所以实力也是一等一的顶尖。男主之所以会出现在这里找到他们，其实都在皮下的计划之中，因为他一直想要看一下夜莺的适应者和真正夜莺血脉的适应者究竟谁更强，甚至为了把男主单独抓来还特地放出了不少的假情报。可是没想到新三他们这么厉害，就算这样子了还是被他们摧毁了好几个走私路线。不过好在最后还是等来了男主，如今男主已经是瓮中之鳖，皮下真是很感谢男主的天真，居然这么轻易就被抓来了。而父亲则用手触摸了一下男主的身体，告诉他在他的体内流淌着六美的血，这份力量将能够指引他获得胜利。随后他也不管自己的女婿了，转身离开。皮下都无语了，你还真是为了跟女婿打个招呼才来的呀，难不成你是自我主义之神不成？好在他这么为所欲为的性格，皮下已经习惯了。要知道在袭击夜莺家的时候，自己已经帮忙擦了很多次屁股了，对于父亲能够这么为所欲为，皮下很羡慕，因为在他们的背后还有一个更加恐怖的存在，只不过不知道对方将来会怎么处置他们。他挥了挥手，白蛇就切断了两个相连的车厢。他看男主一副蠢蠢欲动的样子，威胁他不要轻举妄动，不然的话就用头发扭断他的脖子。随着话音落下，他的头发再次伸长，竟然直接将男主包裹成了一具木乃伊。可是男主怎么会就这样被打开？两人面对面站着，要知道自古以来战斗左边胜，男主此时的站位十分吃亏啊。面对源源不断的进攻，男主轻而易举就全部躲了过去。然而白蛇的战斗力还是更胜一筹。他告诉男主自己的头发是用夜莺之血制作的，让头发的纤维能够百分百运转，就算男主是正牌，可如果力量使用不全面的话也无法战胜自己。男主没有讲话，只是默默拿起了一旁的手枪对准了他，可白蛇却无动于衷，拿起了掉落的拐杖，然后告诉男主是夜莺的力量拯救了自己。在十年前的时候，他还是一个因为生病连走路都没办法的病秧子，头发都没有，是夜莺的力量让他重获新生。但是这股力量也有副作用，因为夜莺的力量太庞大了，所以人体所能够承受的上限是十年，而且根据使用力量的频率，如果是像自己这样子频繁使用的话，迟早有一天会更快的迎来死亡。投影所播放的恐怖画面让男主无法理解为什么白蛇要做到这个地步，可白蛇的想法很简单，那就是为了活下去。他无比强烈的渴望活着，就像餐厅为了填饱人类的肚子，而医院为了治愈手上的人们。蒲公英存在的目的就是为了大家的希望。这一次战斗的数据会活用于接下来的研究，如果男主无法阻止这辆列车和自己，那么总有一天蒲公英会吞噬一切，男主也在其中，自己也是，就连六美也无法逃脱这个结果。伴随着话音落下，战斗一触即发。然而男主的战斗力追究还是太弱小了，虽然能够一次又一次躲过对方的进攻，可惜白蛇的头发无法导电，所以这一招对他根本没用。既然如此，男主只能放出自己的隐藏大招了，他将自己的武器重组，最后一把长刀赫然出鞘。嘿，八重の二雨。